死神之名，稍等消息，命圣已经。蓝色 camp 点是你们蓝方所有人出生的地方。你们于前一夜，前夜那个昨夜吧，昨夜这个，使用黑后的方式从这个岛外，空降到了这个地方，并且按照预计的按计划，这个所有人集结在了蓝色 camp 点这个位置。然后你们的。当然，你们空降的时候也被敌人发现了，但碍于是夜晚且敌人没有夜视装备，所以没有上山搜查你们。但是敌人知道你们大致位置，因此白天时间预计时间到了以后，需要立刻出发，以避免敌人的上山围剿。蓝色 supply 点是你们进伏以后很快会这个提供的空降补给。位置，你们的武器装备，人员的这个特殊装备都在里面，记得分人手去过去取捡。但是因为 supply 这个地方，位于这个林地外，有可能会被敌人发现，所以，尽量，就是自己处理一下吧。然后，地图上红色的 start 点，有很多的这种 military base 是敌人的基地、军营，这样的一些位置。然后你们的目标是破坏。东南或者说南方有一个机场，机场东北边离它最近的 military base 下边有一个雷十达，字，红十字雷达。对，你们要破坏那个地方的雷达，有防空雷达，可能也有其他雷达。你们核心目标是破坏防空雷达，其他的雷达就尽人事，可以尽力破坏一下。欧文。什么样的撤退方式啊？撤退方式两种，第一种如果条件允许，占领附近的这个。就是你们雷达点附近的 military base，占领这个敌人的基地以后，等待指挥部的这个直升机，前往救援。但是指挥部离你们较远，大概有几十公里，因为是在这个叫什么航母上。我方有什么资源？你们方我们无法提供任何火力支援。哎，明白了。提问，讲。敌方有重载具吗？有可能有，我们知道敌人一定有载具，但是有没有这个火炮或者其他的增援，我们并不是非常了解。该地区敌人驻守单位是敌人正规军，但是你们也不是独自的一支小队。这个昨夜空降师空降了不止一个，这个不是只有你们一个小组，在全岛上有很多小组。你们可以看到岛上有其他的这种。雷达位置，只不过没有标记出来"雷达"几个字啊，这是他们的破坏目标。今天是这样的，所有人员阵亡以后，尽全力的不要选择复活。今天没有特殊情况，不会把大家从后方传到前线，因为我们有医疗兵，医疗兵会这个会给大家能够使用黄针医治。你们所有人都是医疗兵，进去以后我会给你们编的。然后所有人都能使用黄针救起倒地的队友，所以不要轻言放弃啊。一队主攻，其他你几队洗脑是你看人力分配啊。Nephthys'SAGA，收到。OK，大家加小队，加小队。带领那个光磊 PZ，然后道长，还有奈奈。叫我奈夫，谢谢。你们变蓝队，光磊、PZ、奈欧奈、道文，长，欧文不带小组啊，让我休息一下。戴维，今天这么多学员，必哎，须要我带。叫奈夫，我操！我叫奈夫，我叫奈先夫扎起呀！我操！哎，说的。走吧，四筒跟指挥部说一下，我们开始行动。刚才咱们那个和一组通讯。一组不是119吗？我们是119，是吧？不是一组不是110吗？
因为和我们是北边。来，那个二泽向南西北三个方向警戒啊，在哪边？你们警戒哪边？找一棵树躲一躲。注意！方位角幺二洞敌步兵班。我们现在向幺二洞方向展开，横向展开啊！光雷，你到我的左侧翼去，最左侧翼。全体趴下，全体趴下，由我担任官。还有交火。欧文，在我现在在。那个一组注意退却，往后退，轮子往后退，不要站前，往后退。二组停止移动，原地暂停。光磊，我们改变计划，他们还在4040地，我们现在先沿着东边林木线扫一圈，东边林木线往南扫一圈啊。收到。爪子已归队，调频至119。光磊，现在注意调转方向。抬头调转方向，无线电119，左右翼不变，左翼注意林木线外围，右翼注意树林深处。收到。光磊，移动可以慢一点，走一下，停一下，最快。原地停止吧。我操，真的剩那么两个人啊！天哪！来二组，那个由光磊向东，其他人依次向北。南西建立环形防御，这个半径50米展开吧，过去，都散开啊！哎，已就位。我的方向发现队友。大家注意目标，我们 SE 方向的树木快速向那个位置移动。注意我们的左翼，注意力全最高啊！注意，如果前方有个土坎嘛，下很大的那个坡就不要下去，就别先下去啊，停在那个土坎。乙木是这个破音的，好像有一台 BTR。是的，我先看测距。敌人载具，攻上！注意，那个道长统治兵，统治拿出来；那个奈夫统治兵，统治拿出来。瞄持150，准备把统治抱起来。那个你们在我们现在往前走一点，你们往前走一点，占据射击阵地。光磊，那个还有其他人，我们沿道路准备展开进攻。在那个两台载具，在右侧坡隐蔽，所有其他步兵在右侧坡隐蔽，跟上光雷。奈夫，你们可以打响，后方清空，一人打一个。两台载具。我需要视野。注意，瞄准奈夫，向道路右侧还有一个。撤这儿，打掉没？没有。哇，撤退，把烟雾拉起来，光雷，不要进攻了，我被压住了。收到。注意利用这个树木掩护，把烟雾拉起来。
位往后爬，往后爬，不要去暴露在敌火线上，往后慢慢爬。一二三，我看到你中计了。我知道，没事的啊。往后爬，往后爬。奈夫，筒子打掉之后就可以扔了，一次性。光磊，我们的西边有没有反西面？你这 N 方向大量敌人，在那个半山腰上的向三方向。光磊，小苏，我下来观看。把敌人机枪封堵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，叫你越级的时候你不要那么慢啊。下那个坡就安全了。烟雾一说，我等一下吧。来，开过地，快速向南啊！快速向南，站起来跑，站起来跑。烟雾出，烟雾出。他们没打我们，不要开火啊！收到，收到，收到。继续往南，不要去看，你打不死那个人，你打死也没用。这兵是无穷无尽的，是敌人的底盘。跑快点！跟紧我就不会死啊！光磊，往南，你注意十二点，我看你走。你找路的时候卡他视野。哎，这段速度快点，大家坚持一下。哎，我点一下名 ，PZ。装甲车没冲过来，我靠，算是幸运。一二三，停止休息一下吧。欧文，欧文，这次二组收到警车的。文，欧文，这次。收到，收到。那个，我们是否继续执行任务？欧文，欧文，我们已经完成了深冬，但没有击息完毕。收到，收到，那个最后尝试一下吧，那边。欧文，我这边减员三分之一，我这边减员。你们身上谁还有桶子？我有，我有。一会儿看看能不能个桶子把雷达打掉吧。奈夫也有一个，有一个，已装填完毕。这样吧，那个奈夫，哎，算了，还是你拿吧，哎，也就你是学员。光磊还不是炸药，算了，不和也不和他换，你和他换他才。注意啊！往哪继续往南？注意刚才北边那圈。收到，我们现在沿如果越过这个坡地也看到。那会盯一下屁股啊，转头盯。注意我们的六点钟方向，敌人步兵跟上来。往哪，我们可能得打一波伏击，跑不掉这个下坡，跑不掉。来，奈夫在我左手 ，Will 在我右手，占领树木和灌木，向正西北方向观察敌军。光雷到我右翼，你就位。就位。奈夫注意观察你的左手那个侧翼，自由开火。
斯坦，等他们上来，让他们有安全了。看到他们人影上来了，看着。光雷，你往右翼再展开一点点，保持在小队雷达内就可以。躲一下，你中弹就躲树后面包一点。人很多，大量。右是不是从右翼上？对，从右翼上。光雷，向左翼撤，先往后，再往左翼，先往后退，再往西南方向移动，完毕。我们的左翼是安全的，右翼现在危险，不要让他们包你们，撤回来了。还往左翼撤回来。敌人已经冲到我跟前了。光磊能退吗？跑掉吗？跑得掉。OK。主要是正面跟侧面敌太多。来，我们三个在原地掩护光磊过来。看到他了。注意安逸方向，追光磊屁股后面有没有追兵啊？光磊左翼敌人也在包抄，左翼也在包抄，我操 ，GG 啊！我赶紧跑。怎么办？我们现在只有想办法进南边那个树林，跑快点吧，自己他们看不到。大家争一下运气啊，后跑的快死，不跑的话肯定会死，跑的话也可能会死，但跑的话可能会活。啊，我们左翼有树木挡着，往里跑快点。正前方有人，正前方敌人。分散。知道。卡壳了，帮我射击，卡壳了。前进。稍等一下，我中枪了，我包装一下。注意右翼敌人包，注意右翼。注意左翼左后方有敌人。收到。S1方向，我来解决。往南方向移动，注意右手。追右手，往南侧移动。追右手，边打边动，射击兵移动啊！有烟雾，打了个。我用完了。我们南侧是不是还有敌人？对，南侧敌人。我们投降！我操！打不赢。我们投个票啊，不投降的说一下啊。GG 全挂。哎呀，是我们任务失败，全员阵亡。呼叫指挥部，我们任务失败。这个数字不是挡住啊？二队可以在前面蹲着，二队在前面蹲着。行，二组的，我们在一组前面蹲下，排一排，面朝前方啊，面朝前方，前方。这是移动吗？请问是小智吗？往左边看。光临，看我。还会有看。一二三。你们没走过是吧？太难了。是的，夹击。不是说我们好像是两个组他妈的居然都没打过，就一辆 BNT 打了一发居然没打过。
坦克。所以我跟你们说，你们要尊重导演，要爱护导演。导演想整也非常简单啊。